给这口味长，他给我立正了。哦，翻过了。你看这张，他怎么得进来了？不是他的地选。邱老板，啊，邱老板。好嘞，你先把它上。啊？怎么说我这儿？你说他们说我这儿的过程，那是吧？我说好远儿干大的，你说我这儿的过程，不没，大厂。